每年年末出现的垃圾时间的重大风险是怎样形成的。当下离着2024年的结束呢，只剩下2周的时间，而每年岁末都会出现的消费板块的短暂行情呢，也是如约的到来。但在跨年龙炒作如火如荼的当下呢，市场却出现了一些不妙的信号。这些信号背后蕴藏着重大的风险。第一个不妙的信号呢，是流动性与基本面的不匹配仍在持续。具体来讲呢，就是11月的这个经济统计数据不好看，这就会导致交易基本面的资金如外资和接受外资理念的国内机构呢，不会大举买入并中期持有。第二个不妙的信号呢，是从近期官媒这个跌位十足的口气来看呢，天庭对于目前的点位呢是比较满意的，认为暂时没有继续做多的必要性。这就与特朗普股市就是我的全部的这种高规格表态形成了鲜明的对比。第三个不妙的信号呢，是基本面的恶化呢还将持续，并且由于年底的流动性紧缺，将会导致市场出现一波较为持续的抛盘。具体来讲呢，就是中国人有在每年的年底和春节之前清账的习惯，很多无法讨回的债务呢会加剧三角债的持续，并导致一部分质押盘的平仓和以还债为目的的这个卖出。这种流动性紧张出现的另一个原因是许多交易者呢有在每年的这个岁末年初将浮盈乃至本金呢都从市场里面取出来的这个习惯，这就会加剧这个抛压的出现。第四个不妙的信号呢，是机构的这个内斗会加剧。许多机构为了争夺排名，会优先在相对的高点抛出自己手中的筹码，因为如果不争先恐后的卖自己就只能以比竞争对手更低的价格卖出，从而导致排名的下降。除非为了排名而争相出货之外呢，更恶劣的砸对手机构的持仓也是惯常操作。因此近期无论是大游资还是我们团队在操作和个股挑选上，都避开了机构重仓的这个强基本面票，因为只有垃圾股的筹码呢才是干净的，里面没有一涨就砸盘的这个机构。第五个不妙的信号呢，是机构的重新建仓的大方向呢迟迟没有出现，导致的这个买入盘不足。具体来讲就是无论是公募还是私募机构的基金经理呢，都要在年末进行调仓换股，卖掉去年的持仓，并买入新一年的持仓。而在当下由于财报和经济数据的不景气呢，这就导致了明年景气的主线赛道呢还没有出现，因此这波可以铸就春季躁动行情的买盘呢就迟迟没有出现，这就导致了买入的动能呢是持续不足的。第六个不妙的信号是部分依赖股权财政的地方呢有卖出套现屏障的动作，这就会加剧不管不顾砸盘的这个空方的动能。综上笔者团队认为在前文中就反复提醒的年末杀跌呢可能会出现，类似2023年末2024年初的这个抛压危机呢就会出现。因此在当下的这个危机前夜的融资市中所有的交易者都要明白择时很关键，该空仓的时候就要空仓，不能盲目迷信任何口号和利好。